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平民百姓，现在为大家示范的是潜能奇峰下，释放潜能之秘。终于打到这个我要的号角了。接下来为大家示范一个，应该算是 bug 吧。每回合攻击最多只能造成敌人血量 20% 的伤害，主攻击除外。所以 20% 的伤害，因为我在网络上其实也看到很多人有回馈这个一个 bug， 说打下去超过 20%， 应该说倍率跟它 上面所显示的不太一样。我可以看到是3滴血。打第二回合，正常是要5个回合嘛。我可以看到这个血量应该是不到1/5的。当然保险起见，我们木面还是开一下。可是我们看他是不是被打死了。如果没有吸血的话，就代表直接 K 掉了。可以看到4下就 KO 了，所以应该是25%。我相信应该是上面写的那个数值是错误的。上面写的数值不是20%，是25%才对。以上是这个号角手的 bug 的测试。谢谢大家的观赏，拜拜。